电动车频繁断电，零成本快速解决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。今天教大家一个零成本解决电动车频繁断电的问题。这一位老铁骑车20多公里来找我说车子频繁断电，我们来看一下故障。我们先用钥匙启动电动车，稍微晃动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来回的闪烁，就是处于通电断电状态。然后老铁说他也上电动车维修店检查过，师傅说是电池的问题，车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电池的静态压差，0.015伏还是可以的。老铁说他的续航也没有问题。由于它这个电池在这个踏板底下特别难拆，所以我说先排除一下车子的问题，就让它用这个遥控器启动，然后看是否还存在这种情况，因为我怀疑是它的钥匙门的地方 ACC 的那个线接触不好。然后老铁按照我说的方法关掉钥匙门，用遥控器启动电动车，然后去路上做一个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回传回来的测试结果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，我操，谢谢啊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电动车频繁断电，零成本快速解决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。今天教大家一个零成本解决电动车频繁断电的问题。这一位老铁骑车20多公里来找我说车子频繁断电，我们来看一下故障。我们先用钥匙启动电动车，稍微晃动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来回的闪烁，就是处于通电断电状态。然后老铁说他也上电动车维修店检查过，师傅说是电池的问题，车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电池的静态压差，0.015伏还是可以的。老铁说他的续航也没有问题。由于它这个电池在这个踏板底下特别难拆，所以我说先排除一下车子的问题，就让它用这个遥控器启动，然后看是否还存在这种情况，因为我怀疑是它的钥匙门的地方 ACC 的那个线接触不好。然后老铁按照我说的方法关掉钥匙门，用遥控器启动电动车，然后去路上做一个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回传回来的测试结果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，我操，谢谢啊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电动车频繁断电，零成本快速解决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。今天教大家一个零成本解决电动车频繁断电的问题。这一位老铁骑车20多公里来找我说车子频繁断电，我们来看一下故障。我们先用钥匙启动电动车，稍微晃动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来回的闪烁，就是处于通电断电状态。然后老铁说他也上电动车维修店检查过，师傅说是电池的问题，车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电池的静态压差，0.015伏还是可以的。老铁说他的续航也没有问题。由于它这个电池在这个踏板底下特别难拆，所以我说先排除一下车子的问题，就让它用这个遥控器启动，然后看是否还存在这种情况，因为我怀疑是它的钥匙门的地方 ACC 的那个线接触不好。然后老铁按照我说的方法关掉钥匙门，用遥控器启动电动车，然后去路上做一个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回传回来的测试结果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，我操，谢谢啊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
电动车频繁断电，零成本快速解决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。今天教大家一个零成本解决电动车频繁断电的问题。这位老铁骑车20多公里来找我说车子频繁断电。我们来看一下故障。我们先用钥匙启动电动车，稍微晃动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来回的闪烁，就是处于通电断电状态。然后老铁说他也上电动车维修店检查过，师傅说是电池的问题，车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电池的静态压差，0.015伏还是可以的。老铁说他的续航也没有问题。由于它这个电池在这个踏板底下特别难拆，所以我说先排除一下车子的问题，就让它用这个遥控器启动，然后看是否还存在这种情况，因为我怀疑是它的钥匙门的地方 ACC 的那个线接触不好。然后老铁按照我说的方法，关掉钥匙门，用遥控器启动电动车，然后去路上做一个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回传回来的测试结果。大哥，谢谢了，大哥，真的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现在用你的这个方法，这个没断电，我操，谢谢啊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